所有的境界都是以心为引导，引导者，心就是我们的主人，心就是我们的主人，所有的境界都是由心造成的。假如一个人本着污秽的心去讲话，言谈就是去讲话，这个举行为举止，那么苦恼便立刻会跟随着他。这句很重要啊，就是发心呢是污秽的，是污染的。哎，想要把别人的钱骗来我的手中，就现在的诈骗集团，诈骗集团现在的不管是用什么电话，又是网络的 email， 是科学越发达，诈骗越多啊！你看连法师都要骗。有一天呢，我打电话来，有人打电话来呀，我突然接到电话，他就，爸爸，我快被打死了，你来救救我啊！啊，我愣住了啊！我怎么说有个儿子听起来像三十几岁的声音呢、啊？爸爸爸爸爸，我快被打死了、啊！那我当然，因为我看到这个电视在报道啊，因为我们也是知识分子啊，我了解这个信息啊。啊，然后我这个人啊，个性也是看到他骗人，有点生气了哈，我就跟他讲啊，你人被打，快被打了哈，好好好好啊，对对对，我老公，哎，拍好戏哦，怕好戏，请你去关你哦，唔食惊哦，哎，讲个戏，哎，我呀，爸爸，你赶快来救我，拿钱来救我啊！我说啊，打死好了，像你这个、啊、也不在家，也不好好的带，那被他骗了，我叫他打死他，我、哦、告诉你哦，惨了。电话挂断了以后，第二天、哦、他去查电话，打来101以后，起来就三字啊，弥陀佛观世音大势至，什么通通请出来，哦，一直骂一直骂一直骂，因为骗不到钱，叫我爸爸、嗯、说的也是法身父母啦，哦，还是真的。早上刚刚接到一通电话，呀，真的，亲爱的虾米，亲爱的阿弥陀佛啊，我好想亲的阿弥陀佛娘老，什么亲爱的，嗯，亲爱的，我跟你讲几句话，什么东东啊，赶快挂掉，哇，这个诈骗集团还真是多，还有亲爱的，真是的，叫得那么甜蜜，到最后还是要骗我的钱啊。哎，所以啊，这个啊，我污秽的心啊，跟人家讲话就是发心不好啊，啊，想要骗人家的钱啊，骗人家的感情啊，或者是骗人家的啊财产啊，一切啊，就是不好。哎，或者骗荣耀啊，这个都是不是脚踏实地的人，宛如车轮呐、啊，啊，紧随着挽牛的足迹啊，足蹄啊，不是足迹，足蹄呀、啊。蹄啊，就是牛蹄那个蹄啊，挽牛，挽牛就是拉车啊，对吧？这个牛车啊，这个牛在前面呢，拉着这个车啊，走过啊，走过去的时候，一定有牛的这个足迹，就是足蹄的足迹。再念一遍啊，所有的境界都是以心为引导者，心是主人，所有的境界都是由心造成的。假如一个人本着误会的心气言谈举止，那么苦恼便立刻会跟着他，宛如车轮紧随着挽牛的足迹。诸位，八十二计，接触世俗的事物，内心不被诱惑，没有忧愁，没有瑕疵，心灵安定，这是多么幸福啊！解释一下，接触世俗的事物，当我们接触这些世俗的种种事物，内心不被诱惑，也就是心如如不动而不被诱惑，也没有忧愁，没有瑕疵，心灵安定，这是多么幸福的事情。诸位，如果你有听闻的知识，更能够放宽你的心胸。诸位，我们今天如果能够把整个人整个宇宙看得很透彻，你就发现没有东西可以执着跟计较，